因为这鲤鱼实在是太多了。又是这个鲤鱼，这水面上全部都是鲤鱼，这样打的就有点不好打了。因为我们真正的一个目标鱼啊，还是说它这里面的鲢鳙。它这么多这个鲤鱼在这个水层上面的，那根本就是鲢鳙都不敢过来。它如果说少量的它还过来，你看它密密麻麻的，那全部都是嘴，饵料一丢往上面翻身抢，这么多。特别是我们在的这个浅水层呢，它也全部下得去。所以我决定了，我打算换5米4，换5米4钓更深一点，去避开这个鲤鱼，因为这鲤鱼实在是太多了。这个散炮一打，然后定在那个上层啊，全部都是密密麻麻的，大头看着都怕，我看着都怕。换竿，东哥，把5米4拿来。啊，不能这样玩，换5米4才有机会。鲤鱼还是避不开这个鲤鱼，很烦的。又是鲤鱼，这个下去也避不开它。这个，它问题是，它不给我下去。现在就是水面太多了，就跟那个投食一样，投完之后水面都是鲤鱼，还是要捏重一点。捏一个大一点的饵料，大一点的那个散炮，给它快速的压下去。哎呀，还是鲤鱼。鲤鱼。你也过来欺负我啊，兄弟！哎呀，好艰难呐，好艰难呐！你说打个鲢鳙吧，这一窝子的鲤鱼欺负我也就算了，这个罗非他也跑过来欺负我，哎呀，欺人太甚。
鲤鱼实在太多了，那我就不打鲢鳙了，我就搂它鲤鱼，真的是欺人太甚了。这5.4米的，这大头又抽不来，这么慢慢抽，啊，这500块钱的钓费哪里上得了岸？啊，不行，我要改这短竿，改4.5米的，然后来专门打鲤鱼。既然大头打不了，那就打鲤鱼吧。起来，双飞，起来。 让你欺负人啊，那我就打你了。起来。哇，什么鬼？什么鬼？这条大一点。我就说你怎么那么凶嘞！过来。去，来吧你！它这个呢是，它这个现在是这种情况的。 就是风呢一直太大了，这个风是今天最大的一个困扰啊，就困扰我们去整场做钓的。因为不管是打鲢鳙也好啊，或者说打行程也好，我们必定是要打出一个雾化柱才能去聚鱼。那么这个雾化柱随着大风啊，它的一个水流是一直往下面飘，一直走的，就你根本就打得没有节奏，频率已经打得足够快了，但是一阵大风吹过去，你就看着那个鱼吹下去了，风一停就连竿。 一起风的话，就开始摸鱼，就特别麻烦啊！就因为那个水流啊，可能我们看不到，但是这个水流对水底的一些影响啊，对那个水底的我们打出来的雾化柱的影响是非常大的。所以说，希望这个风不要起，就让我这么钓一会儿，可能会连得起来。 起来！来吧！哎，你看这个鱼的嘴巴，整个嘴巴都破了，老华鱼了。本身呢，我是想着去打浮啊，就是说它这里也不给打浮，但是我钓鲢鳙的话，我可以打行程，然后我将漂我换成一个小漂，然后去钓浅一些，就发现呢。 水面上的这群鱼，它会去吃，但是它吃的动作是不一样的。它就吃了之后，一个大顿口或者一个黑漂，马上就吐掉了。就是因为是老华鱼，它被钓放次数多了，就是说经常会出现这种口，你打不到它。起来，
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打起来的这个鱼啊，嘴巴都是烂的，所以说它吃饵是很谨慎的。就发现打浮不奏效，打潜水的话也不奏效。那其实它没有我们想象当中的那么好。就比如说你看到一群鱼在水面上之后呢，就觉得打浮应该是好打，那不一定。像今天这种情况，它就是这个样子。所以呢，我采取的方法呢，就是去钓一个行程，它会在中间去追这个饵料。追这个饵料的时候呢，它也会出现唰一个7、8墨的这种口，甚至是很大的那种口，它那个口出来之后，马上漂又回味了，就等于说，就像我们在钓的时候啊，在常规钓的时候，一个火箭口啊、黑漂啊，或者涮饵的一些动作。那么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放，可能要让几口，就要打它那种直接涮了之后就快要拖着跑的那种动作了，因为它是一吃马上掉头就走的。它这个鱼警惕性比较高，所以我打的话还是要去按照以行程的方式去打。当然，我按照行程的方式去打，还有一个目的就是我还是想去打它的一个大头。虽然说有这么多的一个鲤鱼在闹，但是高频率加大量的一个雾化下去打大头的话也是有希望的啊。就是同时又可以去增加我们打这个鲤鱼的一个命中率啊。妈单钩还有那么大的鱼。拖杆子了一下没开上。老谭搁这干啥呢？太热了。我刚才去对面看他们在那里，对面钓友在钓鱼啊。他们都没有用漂。那个我们叫做钓闷竿啊。那正常的呢，我们钓这种钓法都是说去守啊，慢慢守，就是说钓的不是特别快。只有特殊的一些鱼型，就是说用的就相对来讲多一些，像大个体的你就才能钓得多。这种1斤多的鲤鱼钓不多的这种钓法。他们说，在对面看你这边上鱼太多，小心被老板娘给风干了。这个哪有什么风干的说法？其实呢，我是这么认为的。因为我们钓鱼呢，始终是它是属于一种消费嘛，对吧？是一种娱乐。而黑坑老板呢，他开坑，他肯定是盈利的。特别像这2个老人开个黑坑，那你会钓的一个高手，像他们钓友说的一样，天天在这里领工资，天天领工资，然后每天就是又报的很多，一个人钓的报的还不行，还拉一群高手过来去打，那老板没有理由不去风干了，对吧？因为我们钓鱼始终你自己玩的开心就行嘛，也不需要就是赶尽杀绝，人家也要生活的。你薅羊毛，你也可以换，你技术真的好，你也可以换另外一个塘玩一下，轮流的去玩一下，就不要一直在一个塘。那你如果能够做到这样的，人家为什么去封你的竿呢？对吧？所以说我觉得没有这个封竿的一个说法的。等一下我们看一下钓了多少，如果我们钓的多，那就让老板把钓费退给我们就行了，就不需要他回鱼了。帅哥到中了哇，收竿了哇。好。得不得鱼呀？得。大头鱼得多不得多啊？大头鱼不多。得什么鱼多啊？你这个塘里面鲤鱼太多了，那个大头鱼都抢不到10次。一丢下去就全部都是鲤鱼的面上全部起来抢。你必须要开大头鱼料才得，它就不吃啊。对，你开大头鱼料，这个鲤鱼也上来抢，因为你这塘里面鲤鱼太多了，真的太多了。来，收了。直接放上去吧，直接放上去。你们该站了啦。好了。直接放上去，这个没多少。110。这个。115、14的15啊。14鲤鱼。总共就4个白鲢啊！哇，看看这条大不大？啊，那114，那个就到了。那就不一起啊？一起称一下。
134。对呀，你们得那么多鱼，我做这样亏本给你们了哦。没事，我们就是玩一下。那我的钓费我退给你们了哦。哦，那行。那你们也要一条大头为接触吗？不用，我们钓鱼主要就是玩。今天玩的就已经很开心了。我们不要鱼的。开心也要一条为接触也得的呀。不用。行，这个就倒进去了啊。这边就谢谢你们了哦。没事。哎呀，你这里鲤鱼太多了。我本身也想打这个白鲢的，你这里面白鲢有，但是呢抢食，你那白鲢大头也很多。但那抢食抢不过这个鲤鱼啊。我前面就一直在打白鲢，这个鲤鱼我都不要，我后面没办法，这个白鲢打不过来才钓鲤鱼的。谢谢你们了。好，行。我就先回去，因为这个我不能吃。好，你赶紧拿回去吃，你们自己在这里吃晚饭吗？不用，我们等一下去市区里面了。你们在这里吃饭是真的，我们经常有客人吃的。不用，我们钓完之后马上就回酒店了，去酒店里面休息一下。吃一碗饭嘛，反正吃饭还早嘞。你们吃得完啊？不用客气了，老板娘，不用客气了。我们这一场呢就到这里结束了啊，就等于说。本身预期的是我们去要打大头白鲢，但是我真的是低估了这个塘里面的鲤鱼的密度了。本身上回打了之后呢，我就对于这个塘里面的鲤鱼的，就做出了钓法上面的一个改变，就说研究了几种钓法去钓它这塘里面的鲤鱼。结果呢，但是今天钓过一次之后呢，就发现完全超出自己的一个预期。如果按照我们去打接口的一个形式啊，那真的是你打鲤鱼会用那个饵料比重轻一些的，或者说是缓成颗粒之类的，会直接打到接口。只要频率够快，那基本上完全没问题。但是我们今天是钓大头啊，那被这个鲤鱼就一直这么闹，就前面打了4条大头，然后就没了。后面呢就是一直起风，因为风呢它会把我们抽出来的一个雾化柱给它吹走，然后呢吹走之后，那鱼就随着它走了。你又在这个地方抽，然后你频率不管再高，你没有它的一个流水大，所以后面没有办法，就被这个鲤鱼把窝子霸占了。那么今天整场做钓的一个经过就是这个样子啊，感谢各位的支持啊，我们下期再见啊！哎呀，手又给我抽累了。